这是全新的一站，元气森林陪伴我们从这里开始。我已经数不清这是第几次向陌生人介绍自己了，有时候我也怀疑世界没那么想认识我。没关系，那就再来一次，世界总会认识你的。不管多简单的工作交接过来，总是神经紧绷，担心岔子找上门。但再小的成就，都值得一个庆祝的瞬间。这次真的不行，我们下次再聚。我今天得在家陪。以前家里空落落的，总爱往外跑。现在家里闹腾腾的，在外总是挂念。这是我的。因为你和他在一起，这里才变成了家。还有下一站，重逢温暖，追逐元气。见见老友，补补元气。生活从不会在哪一站停留，但我想下一站我们一定可以找到属于自己的元气。元气森林气泡水，给你元气。